在飞机上，从泉州锦江国际机场上的飞机，正要飞成都，已经起飞1个小时了，整个行程3个小时。正在发小吃，看这个小吃鼓鼓的，因为我现在在高空，选了个靠窗的位置。窗外热水茶水咱们就需要了。热水，茶水吧，茶水吧。好嘞，谢谢。空少送的茶水。乌鲁木齐航空，这是我的登机牌。我这次坐的是海航旗下的乌鲁木齐航空，李英文，航班号 UQ2528，座位号30A。这个飞机不算大，中型机，总共31排，我现在倒数第2排。这个面包在下面应该是没有这么鼓因为上面空气稀薄嘛，就鼓起来了。大家如果自己带着这种面包，就是里面有空气的面包，去西藏的话也会遇到这种现象。西藏海拔平均3000米以上，没有馅儿的小面包。现在是下午5点多，我4点20上的飞机。现在正好是晚餐时间，这趟飞机应该没有餐食，只送点小吃。本次航班呢为各位旅客准备了机上付费餐饮，今天特别为您推荐香辣鸡饼米饭，这是一道特色传统米饭，鸡肉为主料，肉质嫩滑。机上有餐。如果您喜欢清淡口味呢，我们有不过需要自己买。主要是在为牛肉配吃其他粉，我们将仅售出最后的5份。红烧牛肉米饭，我们将仅售出最后的10份。若需要用餐旅客，可与客舱处理联系。当您预订后呢，我们将会为您烤制20分钟的时间。同时呢，我们也为您准备了机上多种付费小吃以及饮品。今日为您准备的付费饮品有可口可乐、其他的付费的，售价为5元每瓶；新疆纯牛奶售价为6元每罐；雀巢咖啡售价为10元每瓶；以及小瓶装矿泉水售价为3元每瓶。因为您带来了来自我们新疆的健康零食供您挑选，为您准备了来自我们新疆小朋友从小吃到大的香巴拉牛肉干，售价为15元每袋；牛肉分味火腿肠售价为8元每根。为您准备了新疆8大罐桃园风干牛肉干，售价为7元每袋。同时呢，我们为各位旅客准备了免费的温水、红茶以及小面包。接下来，车员会把我们的餐车贴至您的身边，若有任何需要请与客舱处理联系。祝您机上用餐愉快，谢谢。它这个玻璃上好多划痕呢，对不好胶，双层玻璃的。哎呀，阳光好刺眼。云上看太阳，今天天气不错。这是云上天气不错呀，我泉州起飞的时候还是阴天呢。这么看起来云就像静止的一样。我现在的时速应该有700-800公里每小时。看远处的线是不是呈弧形？地球是圆的。我自己还带了麻酱鸡蛋，这个是天津蓟县的特产，每个都是独立的真空包装，不用煮，开袋就可以直接吃。这次出来呀带了10几个，还剩最后一个。这个在我橱窗里有，想拍的可以点我头像，去我橱窗里下单。蛋黄沙沙的，就像吃蟹黄一样。蛋清是五香货的，买回去可以早上当早餐吃，也可以旅行的时候带出去吃，非常香。咸度只有咸的1/3。我这个手机支架橱窗里也有，用的也非常不错。我旅行一直带的，360度旋转，可以折叠的。
折叠起来，我一般是装口袋的，直播或者拍视频，还有就是刷剧、看电影的时候放在桌上用。5点31了，飞机上啊，手机是可以开机的，但是需要调到飞行模式。现在正在平飞，7点25，到达成都。云像波浪一样，也像海绵。4个舱门寓意着四喜临门，同时我们尾部艾特莱斯丝绸团呢，也代表着古代有3条丝绸之路经过了新疆，象征着您的生活可以吉祥平安如意，可谓是多重祝福集于一身。您看到的这一款喀纳斯号飞机模型呢，是由乌鲁木齐航空联合新疆5A 级风景区喀纳斯为您倾情打造。这款喀纳斯号飞机模型在蒂芙尼蓝的基础上，俄罗绿色向您展示出新疆喀纳斯回水的神秘多变。尾部呢有我们喀纳斯月亮湾的彩色图像，中部有喀纳斯英文字体。这款飞机模型呢为明星号飞机模型，平日航班售价为90元，在双12当天机上售价呢仅为70元每架，我们仅售出最后一架。现在双12。那我们也为您带来了来自我们机长同款的720飞行员墨镜。冬日来袭呢，我想买个飞机。防晒是必不可少的，紫外线增强，墨镜是很有必要的。它可以在您的旅途以及生活中为您的眼睛提供更好的保护。首先在材质上呢，这款眼镜镜片表层有470纳米波长的纳米镀膜，使镜面膜层有褪色，消除您在各种天气的烦恼。如果您是司机呢，纳米镀膜镜片过滤各种刺眼的反光和反射光，明显增加清晰度和视距，并且拥有强大的夜视功能。可以过滤汽车前大灯的强光，防止眩目。接下来，我们的成员会把我们的礼品车推至您的身边。如有任何需要，请与客舱车联系，我们很乐意为您做更详细的介绍。最后，预祝各位旅客机上旅途愉快，谢谢。我买那个飞机模型，待会儿乘务员过来，我和他说。太阳快落山了，哎呦，哦，刚才是太阳太刺眼了，所以散光拍不清。现在拍的挺清楚。飞机上的日落，大家在飞机上看过日落吗？就是被挡起来了，一会儿它应该能露出来。送过来了，喀纳斯的，它有个底座，可以安在底座上。我以前坐飞机买过一个，其他航空的还比较沉的，乌鲁木齐航空，喀纳斯，这个我给大家拍过完整视频，喀纳斯景区。等回家把我这个摆在书房里，另一个我就送给网友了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包装盒，净土喀纳斯雪都阿勒泰，阿勒泰山滑雪。现在去新疆有点冷了，但是大家如果会滑雪的话，可以去那滑雪。还没付款呢，乘务员说过来一会儿扫支付宝，支付宝好像可以离线付款的。飞机上没有网。太阳又落了一点，不会一直挡着太阳吧？这个角度也太巧了吧，正好完全挡住太阳。付完款了，没有网络，离线也可以付款，科技太先进了。还能看到太阳。我是从泉州起飞的嘛，泉州啊是东部沿海呀，正在往西边的成都
靠东的城市啊，太阳东升西落嘛，太阳落山的越早，我从东往西飞，相当于追逐太阳啊，所以这个看的太阳时间特别长。其实日落的话，一会儿就日落了。现在泉州估计天已经黑了。我正在追着白天跑。飞机飞的如果比地球转得快的，哇，我能看到太阳了，好漂亮啊！一照有点散光了。如果飞机飞的速度和地球转的速度差不多快的话，就是一直这个状态，一直能看到太阳。如果飞得比地球慢的话，那就看到日落了。飞得比转得快的话，就看到日出。哦，不是日出，它就是反日落，反日落就日落的，就太阳倒着走。飞机飞得慢，能看到日落，缓慢的日落。后舱两侧洗手间将在5分钟后关闭停止使用。目前成都的地面温度为9摄氏度，安全带信号灯已经亮起，乘务员将停止客舱服务工作及销售服务。飞机要下降了。请您及时整理随身物品，同时请将您不需要使用的毛毯、杂物交给客舱乘务员，谢谢。火烧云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 are expecting to arrive at Chengdu Tianfu Airport at local time 7:10 p.m. We will soon begin our manual descent. Large will be suspended in 5 minutes. The temperature is 9 degrees centigrade. Please be careful of your environment. Thank you. 6点19了，太阳的圆已经看不到了。飞机降落，这个小桌板要收起来，遮光板要打开。晚霞，日落走了，晚霞来了。6点36了，下面的云已经黑了，一会儿要穿越云层。那天上的白点儿，那个是星星啊，既能看到星星，还能看到晚霞。人生以来看过的最漫长的一次日落了。下降期间，后舱使用建议停止使用。如您下舱时在您前排最口袋内，我们为您准备了防水气剂袋供您使用，谢谢。窗外现在什么都看不到了，一片漆黑。哦，只能看到机上的飞机的灯。6点56了，能隐约看到下面的亮光。各位旅客，我们再次温馨提示您，我们的飞机即将着陆，请
保管您的小件、贵重物品，如您的手机、耳机，以免在下降过程中滑落丢失。感谢您的配合。这个机场不在市区啊，在成都的简阳市，所以灯光不是，就是因为城市越大的话，它这个灯光会越亮，所以看起来没有那么就黑的地方还是比较多。马上要着陆了，哎呀，落地了，再减速，成功降落。各位女士、各位先生，欢迎来到成都。我们的飞机将停靠在成都天府机场2号航站楼，距离市区50公里。目前机舱外的温度为9摄氏度，飞机正在滑行。在飞机完全停稳前，请您在座位上坐好并系好安全带。待飞机完全停稳后，我们将调亮全部客舱灯光以作提示。拿取行李时，请您小心打开行李架，以免行李滑落。需要继续乘坐本次航班前往乌鲁木齐的旅客请注意，继续乘坐 UQ2528 航班，您在座位上稍加休息等候，先不要下飞机。稍后我们将尽快广播告诉您后续的具体安排。感谢您选择搭乘乌鲁木齐航空的班机，我们期待与您再次同行，谢谢。需要继续乘坐本次航班前往乌鲁木齐的旅客请注意，需要继续乘坐 UQ2528 航班前往乌鲁木齐的旅客请您注意，接下来我们将还会接着飞乌鲁木齐。天府机场的航站楼内稍加休息等候，请您带好您的登机牌，带好登机牌，稍后由前登机门下飞机，相当于泉州休息等候。飞乌鲁木齐，贵重物品和小中间经停成都，随身携带好，以免丢失。大件的行李可以放在飞机上，稍后我们还是用本架飞机飞往乌鲁木齐。下机。逃生的舱位，我还坐过那些地方呢，那个比较宽。成都比福建冷啊，低个7、8度吧。看一下我坐的飞机，连廊挡住了，坐的波音738。天府机场特别大，距市区有点远，5、60公里。这是峨眉山的海报，峨眉山，哦不是，哦是，我看一下，上面没写，应该是峨眉山吧，应该是峨眉山的金顶。四川峨眉山，以前去过，我带了厚衣服，不换也可以。这个站连着地铁的，我坐地铁回家呀。因为无缝衔接嘛，全程啊都在室内，不冷。哇，这个屏幕立体效果好强啊，一圈的屏幕。提取行李的地方，我背了2个包。行李不多，没有托运。交通中心、地铁、出租车、高铁。来这个机场要是坐飞机的话，一定要提前来呀，太大了，上面还有龙灯。你要从进机场走到登机口，需要一定的时间。到坐地铁的地方了，坐18
19号线，可以到市中心。行，这个视频呢就拍到这里吧。